今天是我从野钓进入黑坑的第253天，累计花费69497，累计会员48317。兄弟们，我李二边又出马了。最近这个鲤鱼好像不大好钓，所以今天咱们继续挑战一场高难度。那今天这个黑坑官方数据放大鲤鱼1200斤，收费只要158块，但是回鱼1块钱一斤。这回鱼1块，想上岸比登天还难呀。这好，但是里边还放了几条50、120的小书包，所以咱们就看看这回鱼1块1斤的黑坑，咱们到底能钓多少鱼，能否上岸？韩老板。来吧，咱们先把饵料给它开一下。今天放鱼1200斤，我感觉2、3斤散炮应该差不多。升级版浮面给它来上半包，抢鱼版浮面再给它来上半包。添加剂还是老样子，万全之剂和长久之剂每一样给它来上15毫升。这个坑水深2米左右，散炮给它开的稍微湿一点啊，1比0.5的水比，五指张开给它快速搅拌均匀，然后让它静置去吸水就行了。这个坑不进虫，那今天咱们还要给它开上一块纯虫。这随着气温越来越高，红虫的价格也越来越贵。今天买的这一斤虫子花了我25元子，我估计这个红虫也用不了几天了。这饵料开完，咱们得把杆子给它准备一下。这个黑坑线杆4.5米，为了保险起见，咱们今天4.2米开杆。由于这个鱼的个体比较大，飞鱼比较费劲，所以今天咱们保险一点啊。主线给它配了一个2.0，子线咱们给它搭配一个1.5。浮漂今天给它用的稍微大一点，船长的 C414号，咱们今天给它调一个3目。坏了，他喵的，今天这鱼又扎堆了。你看这大边，没别的了，全是鱼啊。就今天这鱼啊，没得说，这一看就是爆口冲锋鲤。你看这嘴多大，这不光活性好，这都饿得快要上岸咬人了。那不行了，今天这鱼肯定是大边好，那我必须得给它好好洗洗牌，才争取整个大边呀。这本身今天回鱼1块，上岸就挺难，这要再整不着好位置，那岂不是难上加难吗？好了，最后一招了啊！今天咱是最后一个抽，这就不是手气的问题了，这完全就是靠运气了，听天由命。是鱼那边。哎，我始终想不明白，到底是我上辈子作孽太深，还是我这辈子运气太差？为什么老是给我来2边？气死我了！就这样吧，爱打打的，又不是第一次做2边，习惯了。来吧，今日兵器卧顶王者神剑黑坑杆12H 4.2米，这冥冥之中自有安排。虽然它这个位置不咋地，这整不好底下藏着小书包啊。对，这马上就要开始了，还是老样子啊，咱先看一下上期视频的鱼竿和浮漂是怎么个事儿。好，你们3个啊，大冤种。下期视频咱们继续，依旧3个冤种。好，开始，咱就别管它是几边了啊，稳扎稳打，钓一条是一条，来吧。不行了，我都钓了几根，发现啊，这个鱼全在里边，4.2米太短了，咱们现在直接给它换成4.5米，使劲往里够。对儿，跑了个大的，溜了个小的。哎，这是个什么玩意儿？
标鱼！哎呦呦呦，这真是这个的。哎，那不能叫跑了哈！哎，捞，快捞，快，办事了！哟西！你看我说什么来着？这冥冥之中自有安排。这个书包可了不得，这一条50斤鱼啊，兄弟们！哎呀，这有了这50斤鱼，我就不慌了呀。这离上岸，这不又进一步了吗？哎，等会儿啊，好像有口。哎，标鱼啊！标鱼！这个是炸弹！抄！啥也不说了，他喵的这运气来了，挡都挡不住呀！老天爷都看不下去了，这连续2杆上了2个小书包，这一条又是20斤鱼，来继续，漂亮！哎，完事儿了，这钓的多的都树杆走了，这剩下的都是钓的少的，钓的少的吧也没有口，算了，咱也不钓了啊，就这样吧。这虽然说咱鱼没人家钓的多，但是回钱咱比人家回的多呀，因为咱有书包呀，这不光有书包，这还有俩。来，这无论钓多钓少，先给你们展示渔获。今天钓的不是特别多啊，差不多有个20条鱼，这20条鱼应该得有个60斤左右，咱就算它60斤。60斤鱼60块，再加上一个50的书包，一个20的书包，一共130块，也还行啊，小赔。就这样吧，几天钓费158，回鱼130，被盘28。